搭相恋换，山东问题给您看。竹边搭相不听，请我领泪说山东。农村的事情来播报，再给大伙唠一唠。为了百姓不受穷，惠民政策在实行。为了增产和增收，国家考虑非常周，国家考虑很周到。惠民补贴先高潮，粮食补贴发下去，种植大户最受益。粮食生产者补贴，休耕国家有补贴，这补贴那补贴，百姓生活上台阶。耳熟能详的补贴都是国家的体贴，取消荒粮农业税，农民真正得实惠，减少农民的开支，全面脱贫也开始。农业扶持力度大，农村也有大变化，种地方面有突破，百姓幸福日子过，得益国家的帮助，农村发展才进步。补贴措施有高招，百姓积极性提高，提高种地积极性，政策起到大作用，农业种植来深耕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进入2020年，又有小道消息传，一项税收要缴纳，不知究竟为的啥，名叫耕地占用税，详细解读送各位。占用耕地来盖房，找你纳税没商量。我国粮食的大国，耕地平均并不多，耕地资源很稀缺，耕地红线别逾越。不知耕地重要性，耕地拿来做私用，这些便宜不能占，别给自己惹麻烦。耕地盖房要交税，谁占耕地谁免得。占用耕地做生产，这事儿国家也要管。有人不是去盖房，去拿耕地挖鱼塘，都要国家去审批，再给大家来普及。改善耕地的性质，听我说说长见识。除了建房和生产，一些习俗也开展，耕地性质来改变，这事儿农村很常见。比如耕地上建坟，不是什么大新闻，这事儿农村很常见，都是自己说了算，以后也要把税交，自己缴纳掏腰包。中国地大和物博，耕种土地并不多，三山七水一分田，说明耕地很可怜，守住耕地的红线，保证百姓的吃饭，那个的吃饭。农民就是累，农民就是累，地球人都知道我做人很狼狈，金钱是玫瑰，是带刺的蓓蕾，让人尝尽缺失的苦水。农民就是累，农民就是累，全世界都知道你赚钱很疲惫，用你的汗水来换真和美，农民受苦受累谁安慰，谁安慰。